花钱让孩子先修理化还是考烂？我带过很多学生，也是升上国二暑假才开始跟着我一起学，利用暑假逐步的把基础跟兴趣培养起来，也是一样考得不错啊。我带过一个国一是校一，也是到国二暑假才开始跟着我一起学，照样还是维持校一。提前学不等于赢在起跑点。家长在评估要不要先修，可以先思考3件事情：第一，小孩课业应付得来吗？第二，他的数学底子好吗？第三，他对自然科学有兴趣吗？这些至少具备2点，不然小孩从此讨厌理化以外，家长赚的辛苦钱也是石沉大海。之前遇过一个家长，看到周边的人都爱先修，在不了解孩子的情况底下强迫学习，原本的课业没有顾好，还更讨厌理化，最后亲子关系还受到影响。你想要吗？Paco 补理化，成绩大爆炸。